主后2022年10月30日，西利教会主日礼拜，咱做伙来听读圣经《士师记》第7章15节到22节，咱做伙来读。基甸听到迄个人的梦甲鬼说，就跪拜上帝。伊倒来以色列人的兵营，话讲：起来，上主已经将米甸的军队交伫恁的手内。伊就将迄300人分做3队，将扫帚甲空甕仔交互因逐个人，甕仔内放火把。伊甲因讲：恁着看我安怎做，我到营边的时安怎做，恁着照安尼做。我甲遐个甲我做伙去的人分扫帚的时，恁着伫营的四围分扫帚，话讲：为上主，为基甸。伫半暝以前，卫兵拄仔换班了后，基甸甲缀伊的100人来到营边，因就分扫帚攻破手里的甕仔。3队的人拢分扫帚攻破甕仔，倒手举火把，正手举扫帚，因大声喊讲：为上主举刀，为基甸举刀。因伫兵营的四围，逐个人徛伫家己的所在，全营的敌军哪发哪逃走。迄300个人分扫帚的时，上主互米甸全营的人互相杀来杀去，全营的人拢逃走去西利拉的伯示他，一直到挖近他巴的阿伯米荷拉以上。士师基甸的300勇士。基甸甲伊300勇士的故事，是圣经中上出名的战役之一。全世界也有一个国际基甸会，专门募款做分送圣经的福音志工机构。基甸的故事充满新约奇事，这咱伫顶礼拜已经有讲一部分。伫即礼拜的故事中，也满满有上帝的权能作为，互以色列人将无可能变成做是可能，用300个人打败强大米甸联军135000人。135000人是记伫第8章的第10节。士师基甸对玛拿西、亚设、西布伦、拿弗他利这个支族的中间，原本有调集32000人，要甲米甸人13500人的联军拼输赢。咱来看历史上的战争故事，有时阵兵将济的一边，无拄拄一定就较赢面；有时阵气候的因素、用兵的方法，也是阵前倒戈，也是心理战等等的因素，也有可能会对战争的发展甲输赢造成真大的影响甲变局。总是亲像基甸用300个战士打败13500人的联合部队，迄个是非常罕见。话讲基甸甲军队伊的出兵者的义勇军原体有32000人，占领伫哈律水泉。会特别提起哈律水泉，这甲继续的故事有真密切的关系。若用基甸所调集32000人，要甲对着米甸人13500人对战，一来
人数足足差10万出头，差不多平均一个以色列人爱甲3个即个对敌来相战。另外，以色列人因为当天遮个拢去互外族控制掉咧。进前伫第5章第8节有讲到，迄时以色列人4万人诶中间看袂到盾牌甲枪，所以就算因有人无武器通用，也是无采工。这要安怎甲遐个有精良武器装备诶缅甸大军作战？这袂输是送肉饲虎，也是讲送死若定。总是迄阵还有32000个以色列人，因愿意做敢死队来出战，这实在是精神可嘉，也非常勇敢。毋过上主竟然甲基甸讲：缀你诶人伤济，我袂当将缅甸人交伫恁诶手，才免以色列人对我夸口讲，是我因靠家己赚赢诶。今仔日诶圣经咱只有看士师记第7章，总是咱通对第6章读到第9章比较较有一个连贯性。第7章大先咱来看分段，第一段是伫第1节到第8节，遮讲上主只有选留300个精兵，上主对大先32000人退掉22000人，因为因惊死，所以只有剩1万个人留落来。然后上主讲人还是伤济，所以就带因去哈律水泉边来做第2轮的测试。遐用手捧水起来啉的人，甲跪落去啉水的人，分开徛2边。上主只有留落遐用手捧水起来钱的人，总共300个人，留因作战。其他人就解散因，互因倒转去因的厝里。第2段是第9节到14节，基甸夜探敌营。迄暝基甸听上主的话，伫要攻打缅甸人的兵营以前，先甲伊的仆人普拉大先去侦探敌营。圣经形容缅甸人的联军是满山遍谷，就亲像是草莓遐尼济，佮因所徛的路途也济甲亲像海边的沙，算袂了。既然听到缅甸人2个兵仔的对话，是关系一个梦甲伊的过世，意思是讲既然会打败缅甸人。既然因为安尼大有信心，就跪拜上帝。第3段是对15节到22节，遮讲到着基甸300个精兵夜袭缅甸的联军。基甸倒转去营地了后，将部队分做3队，就分互因扫角、火把甲空翁仔，就出发去包抄敌营。迄阵已经是半暝3更，是卫兵拄则换班的时。基甸爱300个精兵对伊的动作口令行动，大先分扫角，然后讲破手捻的翁仔，然后手举火把，喙大声喊讲：为上主举刀，为基甸举刀。迄时，缅甸联军伫黑暗中惊醒，佮看见满山遍谷已经互火把包围地，
也有袂少的扫角的响声，因想讲以色列人毋知找偌济的敌人来围攻因，就去惊吓，互相相杀，死伤惨重。结果缅甸的联军溃不成军，只好拢逃走，想要逃命倒转去因的故乡。第四段是39、25节，以法莲人杀死缅甸人2个领袖。缅甸联军逃命的时，以色列人就出动对峙缅甸人，既然派人去联络无出现的以法莲人，爱沿约旦河的渡口固守，免得缅甸人渡河旋倒转去约旦河东岸。这中间，以法莲人也掠着2个缅甸人的首领俄立甲西伊伯，甲因杀死，佮甲因的头斩落来，带去约旦河东岸交互基甸。这故事还未完，咱伫后礼拜会继续佮讲。咱对士师记第7章，咱通学到甚物教示？第一，受感动就爱随时有行动。受感动就爱随时有行动。基甸的个性有一个真大优点，就是伊是一个做代志积极、认真，佮彻底执行到完成任务使命的人。也就是讲，伊是一个行动派的人。伊袂三心两意，也袂做代志拖沙。上帝爱伊做甚物，伊就真紧回应，来议好对策，也发动部队进行夜袭、包围战，也得到完美的成功。士师记第7章第1节讲，基甸透早起来，就做泰选战术的工作，大声遣送2万个惊死的，也是讲心不变、无心作战的志愿兵，互因转去。缅甸人看到有遐尼济的以色列人，还无出战就逃选，因的确心肝底笑甲笑嗨嗨。了后，佫看到有1万外的以色列人也离开战场的营地转去，缅甸人就断定以色列人已经是散骨，无啥物看头，剩几百个人留落来，要怎样甲因135000个大军作战？所以缅甸人想讲，这比倒顶年柑佫较容易，就伤害。迄日是无战事，暗时因也安心困甲真放松。同一日，伫迄暗暝，上帝爱基甸去夜探敌营，了后基甸就带队去围攻缅甸人。对遮，咱通看到基甸毋但体力好，而且是一个有担当、敢冲敢拼、有行动力的人。路加福音第9章60、19、62讲，佫有一个人讲：主啊，我要缀你，不过互我大声转去厝里，甲家内的人相时。耶稣对伊讲：手划伫犁尾，还直直越头看后面的人，无适合上帝国。伫今仔日，主依然对你我呼召甲挑战。当咱心若受感动的时，咱就爱随时起身，爱有行动，用行动来回应受圣神的感动。第二，习惯养成人生，习惯会养成人生。
人的观念会塑造习惯，习惯会变成惯势，养成伊的人生。上帝爱基甸竞选勇士，毋但爱因勇敢毋惊死，而且爱马车更较性有够的战士。伫哈律水泉第2轮竞选战士，并毋是爱因伫遐比气力、比武艺，是测试因的更较性到底是好还是歹。咱若看动物的影片，特别是非洲欠水的所在，只要是水窟仔的所在，通常邻近所在的遮个动物，就会去遐喙焦啉水。总是要凶恶的野兽，因会守伫遐埋伏听候，要等猎物失觉察的时，就互因致命一击，食做因的大餐。连水底也有可能有鳄鱼会藏匿伫水内发动攻击，所以动物去啉水也着爱战战兢兢，免得黏伊就无命。基甸的勇士也是经过特别挑选的，因用手捧水起来争，表示因有够野的警觉。伫即个战场要得到胜利，因是关键的勇士。相反，咱若要互主使用做下用的器具，咱也着爱平时养成好的习惯，才会当伫必要的时阵，诚做得到胜利荣光的人。第三，信心是操练出来。若照人的经验来看，既然率领原先32000个以色列人的志愿兵，要甲米甸人135000个装备优良联合军队车拼，这根本是赴死若定。何况后来因只有剩300名的战士，搁较死无够看。而且基甸互因的毋是金牌甲刀枪，只是扫角、火把甲空的红仔若定。这要安怎做征战的武器？毋过，就亲像后来少年的大笔，伊用机弦甲石头仔囝，就率着大汉人歌利亚的死门要挟。基甸使用这300个勇士，用特别的战术，也制造出克敌制胜的效果。当然，这场的战争是发生伫半暝三更，使用这款的战术才会当发生效果。若是伫光头白日，这就袂当奏效。所以要以特定的时间甲空间。基甸敢勇敢安尼做，是因为伊有信心。伊的信心是来自对上帝的信任甲倚靠。伊有上帝一日摆口头甲新约奇事的保证，甚至连对着做面梦也互伊得到印证。确信基甸的胜利，以色列人会脱离米甸人抢劫的威胁，来得到自由。约翰一书第5章第40讲，因为上帝的囝儿拢会当较赢世间，互咱较赢世间的，就是咱的信。咱踮伫世间，世间常常真险恶，真可怕，就亲像米甸人是贼，是强盗土匪，抢夺以色列人的出产、农作物甲情生，互因一无所有，搁活伫无安全感甲困苦的中间。总是上帝爱咱，信靠伊，学习基甸甲伊300个勇士，信靠上帝有主的同在，也必定
会当打败强大的对敌甲难关，重新得到自由甲幸福的快乐。咱做伙来祈祷。主阿爸爸上帝，感谢你互阮看到基甸甲伊300个勇士，虽然伫遐尼险恶的环境的中间，看是无可能，毋过伫上帝你万项事拢会。求主也互阮有即种的确信，甲即款的行动来军队你的旨意来行来做。阮嘛相信，阮也要诚做主你所使用即世代的勇士。伫你面前，阮安尼祈祷，靠耶稣的名，阿免。上帝会行做，搬过伫咱一切所求所想的，就是照伊所运行伫咱的权能。愿你教会甲伫基督耶稣，荣光归到万世，代代无煞。阿免。什么？